注意啦，购物广告已经升级喽！2022年智慧型购物广告已经升级为最高成效广告了 Performance Max。记得不是没有了，是变得更加的强大。因为 Google 的 AI 工具 Lambda 已经应用在最高成效广告上面，机器学习优化的效果将会更加的明显。不过如果您选择的是标准型购物广告，那你还是可以在广告类型上面选择购物，也可以进入到购物广告的设置页面。升级之后的购物广告将会解锁更多的渠道和更多的位置。以往它只会显示在购物分页、Google 搜寻、Google 图片还有 Google 地图，现在多了 GDN 就是多媒体、YouTube、Gmail 还有探索，更多的素材资源组合，也会有更多的出价策略可以使用。你也赶快来试一下吧。